守护者之2：奇趣外星客。失控的蘑菇。哇，这里和上一层完全不一样，简直和外面的森林一样。这次我要毒倒小鸭，不然完成不了任务就别回来见我。救命啊！你们好啊！这是什么？他们是飞蚁。原来地下也有虫子呀！他们说走这边去下一层比较近。那我们就走吧。等等，我在这里！小羊们都走了，我完成不了任务。大王不要我了！这是……小心，是毒气！毒气？难道是……蘑菇君，你怎么了？美羊羊，我好痛！啊，你受伤了，我想帮你。美羊羊，小心有诈！被发现了，完了！没事的，蘑菇君不会伤害我的。你们先走，我之后会追上的。那好吧，你一定要快点跟上来哦。都走了，那只能先晕倒美羊羊。这飞蚁控制起来还蛮不错的嘛。话说灰太狼他们跑哪去了？原来在这儿呀！人呢？还好，只是一点皮外伤，擦一下药水就好啦。美羊羊对我好好啊！不，我要完成大王交给我的任务。哎，不过药水会有刺痛感，你得忍一忍哦。好痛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好啦，就差绑上绷带啦。美羊羊，对不起，我不能辜负大王。好痛！你怎么又受伤了？这里也太大了吧！到底通向地面的通道在哪儿呢？那个是通道，说不定能通往地面呢。爸，我饿了。我也是。好吧，趁着现在没人，我们赶紧去找吃的。好饿呀！得先去厨房找点吃的。终于找到厨房了。什么？这么多食物啊！一定是从狼堡偷来的，全部都给我拿回去。找点吃的，填饱肚子。一个都不能留。什么？没吃的啦！有个苹果。绑好了，
七，别再受伤啦。是肚子饿了吧？刚好我身上有懒羊羊给的蛋糕。不用跟我客气呀，我还不饿，你吃吧。求你了，求求你，别对我那么好。什么呀？我们可是朋友啊！不，我们不是朋友。蘑菇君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们两个不是一直都很好的吗？我不想让大王失望。不是很能跑吗？跑啊，跑啊，跑不了了吧？我不会轻易放过你们的！不要！怎么回事？控制失灵了！细菌大王，等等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呀！啊，是电梯，我们终于能逃出去了。开启面部验证，验证不匹配，启动防御系统。居然还有这么多防御系统！别怕，我来对付。哎！是你们啊！谢谢你们。快醒醒，蘑菇君！别听细菌大王的话，他可是坏人呀！坏人？不对，大王，他可是连我这种毒蘑菇都愿意接纳的人，还愿意和我交朋友，这样的人怎么会是坏人呢？我不认识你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因为我觉得你跟我很像，所以我明白你的感受。胡说！大王才不是坏人！他现在就是在做不对的事情。他为了得到力量，在宇宙中无恶不作。我们都知道了。不是的，大王他这么做是为了变强，就不会再被人欺负了。变强？虽然我不知道他经历了什么，但是为了变强而伤害别人就是不对的。让那些无辜的人受到伤害，这样真的好吗？我不听！大王是唯一接纳我的，是我唯一的朋友。你们根本什么都不懂。我不准你再说他的坏话。蘑菇君，快走吧！不行，我不能丢下他。蘑菇君他很痛苦。你们先走吧。蘑菇君，你冷静点。
不是你唯一的朋友，我和数码病毒他们也是你的朋友啊！我相信你内心不是这么想的，快醒醒啊！美羊羊说的没错，你们都是我的朋友。可是，好害怕呀！我害怕失控，害怕伤害到别人，所以一直不敢与你们真交往。但是，我真的想成为你们的好朋友。蘑菇君，我们早就是好朋友了呀。好朋友，只要你别把自己封闭起来，敞开心扉，所有人都能成为你的好朋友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蘑菇君，蘑菇君，蘑菇君。你醒了，真是太好了。美羊羊，对不起，害你受伤。嘿嘿嘿，别以为这样就可以困住我！叔叔，你好厉害！继续呀！叔叔，你好厉害！又出什么事了啊？怎么会失控呢？嘿嘿，想跑没门儿！